大家注意看，把菠萝还有焯过水的鸡腿放进电饭锅里，不用开火，也不用加水。出锅以后就是鸡腿最好吃的新做法，只要家里有电饭锅就能轻松搞定。然后放点葱姜，2个八角，几粒冰糖，半勺食用盐，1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少许蚝油，不要加水，只需要倒入1瓶啤酒去腥增香，还能软化肉质。翻拌均匀，腌制一会。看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还是记不住的话，就点赞收藏起来。下次想吃不会做的时候，随时都能找到我了。扣盖按上煮饭键做等美食出锅就可以了。出锅撒点葱花，这样做的鸡腿酸酸甜甜，软烂入味，大人孩子都喜欢吃。